树繁碧玉叶，柯蝶黄金丸，作为初夏第一果的枇杷，是我国南方特有的珍稀水果。俗话讲，秋日养雷，冬季开花，春来坚实，夏出果熟，成四时之雨露，所以枇杷被称为果中独备四时之气者。十年素有阳光之城的美誉，是世界枇杷栽培种源产地，拥有枇杷生长的最适生态区。十年枇杷色泽浓郁，轻盈的果皮上挂着一层白霜，长着细细的绒毛，剥开这层金黄，甜晶晶，水汪汪，从喉咙润到肺，一口惊艳，一口夏天。听到汁水的声音没有？就像在喝果汁一样，好好吃哦。恰逢初夏，正是枇杷上市的季节，金字招牌就带您一起走进阳光十年，抓住时令的机遇，去品尝这道限定的美味。初夏时节，微风正好，暑气正来，风里面已经飘着阵阵的果香了，是时候去找好果了。作为夏天第一果的枇杷，就是我们绝对不能错过的美味了。而古诗词当中也有提到，五月枇杷时，青青味上酸，所以六七月份吃枇杷是最好不过的。为了不错过这口甜蜜啊，我们是驱车3个多小时的时间来到了石棉，这里是世界枇杷栽培种原产地。接下来我们的寻味之旅就要从一棵古枇杷树开始，走吧。这次我们要寻的古枇杷树就藏在石棉县松林河谷地带的谢罗藏族乡境内。沿着绵延的山路，穿过高山云雾，一株挂满金黄果实的古树逐渐显现在我们的视线里。山书记，哎，仔仔，你好，你好，终于找到你了。这就是我们的古枇杷树。哇，这棵树也太高了吧。对对，它有30多米高。30多米高，那它长这么高哈，我觉得应该年纪不小了。它有 多少年了呀？有800多年了。800多年了呀。祖祖辈辈都看到它在这儿长这么大的。俗话说，一方水土养一方人，靠山吃山，靠水吃水。石棉县野生枇杷资源丰富，枇杷栽培历史悠久，目前已发现野生枇杷树16349株，100年以上的古树就有150多株。因为有我们这窝大的这窝古树，这窝枇杷树在这儿守护起，所以我们这个地方的老百姓都发展枇杷产业，大家都觉得是这窝树是给我们带来的，所以它是我们的守护神，也是我们的发财树，也是我们的幸运树。好神奇。而且你看啊，结了好多的果子，你看800多年的时间，它都还在结果，还在焕发新生。对对对，而且今年子结得特别特别的好，然后就大家都说嘛，预示到说今年子我们是风调雨顺，一定会大丰收。但这个果子现在能不能吃啊？能吃，能吃，能吃啊！对，而且味道还挺不错的，你想不想尝一尝嘛？哎，我肯定要来吃吃这颗。吃了会让你变得更幸运，我们幸运果。走，跟到我走，走，走，我们去收获幸福，收获幸运了。走吧。好，到了。这边。哇，梯子都已经准备好了。梯子都跟我准备好了，来给大家看一看哈，我们是爬了这个3层楼才能够真正的近距离的接触到这棵古枇杷树，给大家看看有多高。你看，从这里上来，然后到这里为止，你都还没有办法真的去采摘到它金灿灿的果实，需要在这个楼顶上面再搭一个梯子。而且刚刚上来的时候，山书记告诉我啊，一定要自己亲自去采摘，才能够真正的获得他给予大家的这个幸福。所以我要去收获我一整年的幸运喽。
赶快上这个梯子，小心一点。这也是我第一次哈，我没有想到就是我要吃枇杷竟然有一天要在屋顶上面搭一个梯子。我来看看看上了哪一颗。哇，采一串小果子，摘一粒放进嘴里，那种一丝苦涩之后的甘甜让人回味无穷。我想象中好吃太多了，太甜了吧。这个历经800年的风雨，这棵村民们口中的幸福树依旧展现着勃勃生机。守护与共生在这方土地上体现得淋漓尽致，而这满树的金黄便就是喜悦丰收和幸福生活的最好见证。小朋友，枇杷好不好吃啊？好吃。好吃，你们就要学点技术，一代代把传承下去，好不好？除了悠久的种植历史之外，得天独厚的自然条件也是成就石棉枇杷高品质的关键。石棉县位于世界著名生态区，全球25个生物多样性保护地区之一，生态环境良好，立体垂直气候明显，光热资源丰富，是枇杷生长的最适生态区。张老师，我看我们这个枇杷园哈，竟然还有这么高的坡，是建在这种山坡上面的吗？对，我们这是我们石棉枇杷有个很大的特点。我们石棉枇杷吧，一般从海拔800米到1600米都有分布，所以说我们石棉枇杷要从10月份一直吃到7月份。这其他地方的枇杷都没有了，但是我们石棉枇杷还有，这就是我们石棉枇杷一个最大一个竞争优势。张家志，土生土长的石棉人，因其父亲也从事农业工作，从他记事起便常常跟随父亲一起下乡，在田间地头里跑着长大。从小的耳濡目染让他最终和父亲做出了同样的选择。我也觉得我父亲的工作很辛苦，但是呢我觉得很有意义，所以呢我在读大学的时候呢我就选择了与农业相关的一个专业。我当时没有想过留在大城市，我想毕业学成之后呢能够回到自己的家乡，为家乡的这个就是农业事业呢能够做出自己一份力量。现在我回来也10几年了，我们石棉枇杷产业发展非常好，有更多的朋友也认识我们石棉枇杷，喜欢上我们石棉枇杷。作为其中的一员，我感到很自豪。看着倾注了自己热情与心血的枇杷漫山遍野长势喜人，张家志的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这可能就是一代又一代的农业人扎根乡村学以致用收获的最直观的成就感。不仅如此，小小枇杷带来的获得感和满足感同样也洋溢在石棉的每一个角落。这不，另一边的果园里也是一派收获的喜悦。眼前这位朴实无华的中年男子名叫唐永红，是当地第一批发展枇杷的人，如今他也是这里小有名气的种植大户和土专家。但他最初种植枇杷时也并非是一帆风顺。我种了12年枇杷，只有4年收入，前头几年年年都亏，最多的一年亏了30多万。前头不懂技术嘛，才开始发展嘛。不懂就学，面对困境，唐永红心里从未有过放弃的念头。你以为是为了要养小的，要养老的，你必须要在这个枇杷上身上把钱挣下来，然后就派几政府派几专家来，教我们咋个拉枝，咋个修枝，咋个把这个花弄出来。我们就听他们的，就把这个技术学到了，学到就开始慢慢就有收益了。那方便问一下，您一年大概现在收入是多少呢？现在一年是80多万的收入。那还是很不错了。哎，对，就现在
就有了这个技术了，就把这钱就卖到了。嗯，日子也过好了。哎，对对对。走出去，请进来。从不懂技术到钻研技术、推广技术，当中的艰辛不易可想而知。好在功夫不负有心人，一切都往好的方面在发展。看着缀满金黄的枇杷树，唐永红的心里就如同这十年枇杷一般，甜滋滋的。我们这枇杷呀，看到它朝下都醉的，刚刚看红了，黄灿灿的。哎，对，才把它剪下来。哦，就直接。哦，直接剪下来。剪下来。哦，要这么一起剪吧。哎，对。给他看一下。这就是红了的。个头好大呀。石棉枇杷果皮颜色比别的枇杷要浓艳一些，尤其是新鲜的枇杷果，果皮金黄带着弧韵，挂着一层白霜和细细的绒毛，看上去仿佛吹弹可破，需要连枝成串摘下，单个脱梗摘取容易腐坏，不易存储。连枝摘下的枇杷放在冰箱冷藏，能保鲜大半个月。当然，最佳风味还得是刚摘下来的时候。你看，这有一个五角星，它就是正宗五星枇杷的一个标志了。另外，这是刚刚从树上摘下来的，我们就来尝尝这样的石棉枇杷究竟符不符合皮薄肉厚核小的好枇杷标准，来给大家展示一波。只需要轻轻一撕，好多汁水啊，光滑完整的果皮就顺着手的方向顺滑地脱开，饱满多汁的果肉立刻就随着枇杷特有的清香呼之欲出，美味唾手可得。哇，听到汁水的声音没有？就像在喝果汁一样，好好吃哦，又甜，汁水又多，果然是石棉枇杷。只有在足够的光照条件下生长的枇杷才能够有足够鲜甜的口感，这是保证枇杷甜度的秘诀所在。而石棉又被叫做阳光之城，无霜期长达326天，平均日照时数高达1237个小时。在这里生长的枇杷每天都在享受其他枇杷难以拥有的全天优质阳光 SPA，从而积累比普通枇杷更高的含糖量，形成糖分12.8%、可食率78%的最佳口感比例。中午时分，唐大哥热闹的果园逐渐归于安静。一筐筐枇杷承载着辛勤的汗水和丰收的喜悦，带着大家的希望前往下一个目的地。石棉制定了严格的选果流程，人工采摘、装筐、二次筛选、包装等工序，只为挑选出成熟度高、大小均匀、果体端正的枇杷。我们枇杷在采摘下来之后，再通过一轮手工人工的去筛选，然后就是有20%左右的是需要淘汰的。比如说这种，它是成熟度不够的。然后还有一种是这种，就是虽然说个头很大，但是它的表皮是有损伤的，也是需要淘汰的。我们这儿的标准就是果皮光滑、果实饱满、圆润，然后颗数要达到40颗以上。你看嘛，这个都已经达到104颗了，已经是达到了礼品货的标准了。严格完善的品控体系造就了石棉枇杷的好品质和好口碑，每到上市的时候，全国各地的收购商们纷至沓来。我基本上天都来收一车，2000多斤左右。哦，看来销量真的很好哈。嗯，因为石棉枇杷呢，你看嘛，这个品质相当好，它就是这个果头颜色口感好。我从西昌过来的。哦，西昌那边不是有枇杷吗？有是有，但是它已经下市了嘛。哦，基本上没有了。你们这边呢，相对这个时间要晚一点。哦，所以我们过来的时候，而且你们这边的口感比较好，
质量还挺好的，不错。特殊的自然条件、优越的品种和先进的栽培管理技术，赋予了石棉枇杷绝佳的品质，使其获得了中国无优质晚熟枇杷生产基地国家地理标志登记保护农产品、中华民国等多项殊荣。又因其果大、果皮光洁、汁多、果味浓，具有极佳的商品性，畅销北京、广州、深圳、上海、成都等地，深受消费者的喜爱。不仅如此，在这片盛产枇杷的土地上，枇杷的香甜同样给予了它更多的可能性，枇杷蜜就是其中的代表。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现在是被包裹得严严实实，穿上了这个风衣哈，特别是在这种密林当中，是不是让人有一种武侠风的感觉哈？但是今天可不是去拍武打片的，我们今天要去体验一下养蜂人的生活。我旁边这一个呢，大姐就是我们的资深养蜂人袁大姐哈。袁大姐在这边养蜂已经有十几年的时间了，袁大姐告诉大家自己拥有多少群蜜蜂。我现在有300多群蜜蜂，四面迎针的枇杷是相当多，品质也非常好。我们就以那个枇杷花为一个主打花园。嗯，那我们就话不多说了，赶紧去找我们的小蜜蜂了，走吧。枇杷蜜是蜜蜂采集枇杷花的花蜜，经过自然充分酿造而成。这也是当地村民将枇杷物尽其用的体现，但由于枇杷花只在冬季盛开，而在冬季盛放的花朵原本就少，因此更加造就了枇杷蜜的珍贵。加上冬季水分较少，因此冬蜜相较于夏蜜来说浓度高，口感自然也更好。是这一箱吗？对，是这一箱。哇，好期待啊。刚听袁大姐说，其实这个采蜜哈，蜜蜂采蜜是非常看天气的。这几天的天气特别不好，所以靠天吃饭，所以其实很难得才能够就是采到一箱的蜜哈。然后我们今天也是非常幸运，正好这一箱可以取蜜了。哎，对，我们就可以来体验一下。当当当当当，期待一下是什么样子的啊？这我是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去看到这个蜂箱，哇，好多蜜蜂啊！你要不要来体验一次？要把这个蜂，我全部捅下来了才能去。啊、我不是，啊，我好像不行。哎呀，我，啊！我有点不敢，怎么办呢？不要紧，你全副武装，很安全的。哎呀，他在攻击我！妈呀，不行，我不敢，怎么办？我来。天哪！天哪！现场取蜜让我非常的紧张，我觉得这是一件很紧张、很刺激的项目啊。手工取蜜虽然工序繁复，但也在最大程度上保证了蜂蜜的品质。这么近距离的去看到这个蜂巢的部分，而且你看上面还有到很多的小蜜蜂在围绕着它哈。那蜂巢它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构成呢，袁大姐？它下半部分它是籽区，就是小蜜蜂产籽的地方，然后中间一个粉区，再往上才是蜜区，就是储存蜂蜜的地方。这样刮下来是吧？刮下。哇，你看。好多蜂蜜呀、啊，而且好解压呀！你看这个蜂蜜就像瀑布一样流下来，金黄金黄的，让人好有食欲哦！哇！在这里的每一滴蜂蜜都是天然酿造，得天地灵气、尽享时光浸润的馈赠，包含着辛勤的劳作，显得尤为珍贵。轻轻凑近，淡淡的花香似有若无，令人回味无穷。你看我面前摆的就是这个我们的枇杷蜜，它就是可以呈现出这种结晶的状态哈、而且你看就是糯糯的，然后结晶的那种状态，我觉得非常漂亮，非常的细腻的感觉。然后这一瓶呢是一个半结晶的，好，跟大家展示一下哈，我给大家看一下。哇，你看
它好浓稠啊，这跟我们在就是我觉得以前市面上卖的那种糖水般的蜂蜜是完全不同的。哎，它这个浓度非常高，有点像可以拉丝的那种感觉。哎，就是哇，它纯蜂蜜的特性就是这样的。嗯，它是没有添加任何其他的东西，没任何添加，哦，就是纯天然的，就是纯正的枇杷蜜。嗯，一簇花朵，一只蜜蜂，孕育着甜蜜的希望，带来了一条伴随甜蜜而行的产业发展之路。而另一边的阳光工厂，同样也依靠浑身是宝的石棉枇杷，给产业带来了新的发展空间。想知道小时候最爱吃的甜甜糯糯的枇杷糕是如何生产制作的？接下来就带大家去揭秘。我现在呢是来到了枇杷糕的生产车间，这里非常标准化，而且机械化水平也非常高。那接下来就跟我一起走进那里，去感受一下枇杷是如何华丽转身的。一筐筐新鲜采摘的石棉枇杷，经过清洗、打浆、冷冻等处理之后，就要进入最关键的环节了，这也直接关系到枇杷糕的口感。走进这个车间啊，空气里面满满弥漫到的都是这个枇杷香甜的味道哈。嗯，是，这个就是我们的枇杷熬煮车间。嗯，然后我们的枇杷原浆是经过这个无菌管道直接进入这个熬煮锅里面。哦，所以它就是更加的干净卫生安全哈。嗯，是的，然后为了保持枇杷那种传统的味道，我们都会就是采用小火熬制12个小时。哦，慢慢熬哈。对，在为了保持这个口感，然后在这种重要的环节和节点，我们都会有工人进行把控。哦，保持枇杷原有的清香甘甜味。枇杷糕的制作看似简单，实则环节繁琐，需要技巧，更需要耐心，层层把关之后才能熬制出优质的枇杷糕。历经20多个小时的时间，小小的枇杷糕终于是来到了生产制作流程的最后一步——包装车间。在这里呢，会进行最后的贴标环节，贴上专属于他们的标志。这个时候，我们的枇杷糕就算是制作完成了。石棉县依托园区建设、产业强镇建设等项目，改造提升农产品深加工设施用房，购置枇杷糕生产线、果蔬冻干生产线等设备，开发加工枇杷糕、枇杷冻干、果酱和休闲食品系列加工产品，年预计综合产值2000万元。截至目前，已在全县11个乡镇、20多个村发展了枇杷基地5.1万亩，产量2.6万吨，产值达4.4亿元以上。2021年，中国果品区域公用品牌价值达3.18亿元。枇杷产业已成为石棉县助农增收的主导型特色农业产业。石棉作为世界枇杷栽培种的原产地，近年来我们按照2+2现代农业产业的总体布局，加大发展枇杷产业，实现了应种精种。那么为了擦亮我们石棉枇杷的金字招牌，让我们石棉枇杷呢成为真正名副其实的助农增收的黄金果，我想的话，下一步我们第一要做好这个优良品种的选育和推广，通过标准化的种植和管护提升我们枇杷的品质。第二呢，就是在精深加工方面继续发力，研发更多的枇杷的产品，提升我们枇杷的附加值。第三呢，就是做好我们枇杷及其产品的营销工作，让更多的人知晓、接受并喜爱我们石棉枇杷。第四呢，我们将做好百里金果长廊的建设，发展乡村旅游，促进农旅融合，让我们的石棉枇杷真正走出四川，走向全国，走向世界。